你好，我是1942年的马。你想看什么？因为我年轻的时候一路都失眠。失眠是吧？42年的马是吧？讲都不要讲，你打过胎了，一个孩子还在身上。对呀，我打过两个以上。四个。现在很后悔，我又没有你忏悔，要叫你忏悔你记住我一句话，我告诉你，打胎就是杀生，不能杀生，听得懂吗？我年轻的时候我不了解，没有关系，关于根源我今天就不追究了，下次开庭我们再审。好了，你现在第一波念27章，第二波念49章，他们应该就走掉了，好吗？那这个我打胎会不会影响到我其他的孩子的问题呢？会让你的孩子智商发育很慢，会让你的孩子骨头有点歪曲，会让你的孩子走路不正，会让你的孩子非常的闹腾，听得懂吗？像我念了小房子以后，他们会改善吗？你念了小房子之后，他们一定会改善的，明白了吗？你没有念，所以你没有发言权。我才认识。我知道，你刚刚认识，你夫妻啊，还有的人还不认识呢，还有的人还不知道卢台长呢，明白了吗？还有的人，那个山东老妈妈，人家告诉他有个卢台长，什么卢台长？什么驴台长？讲吧。还有我这个孙子你跟那孩子很好玩，人家笑完了他刚刚想起来笑。他是1995年的鸡啊，麻烦你们能改他。他的血液不一样，他的血液流量不一样，明白了吗？这个小孩子有血液病了，血色素不对，缺少一种东西，所以他经常会多动啊，而且他会经常会不听话，调皮的不得了，脑子啊，你听得懂吗？是啊，时常动的不停啊，时常跳的。挑剔，我告诉你啊，这个小孩子有来历的，你好好对他好一点，这小孩子天上下来的。我现在跟他讲话他就能听得懂，我弄两句天语给他讲一下好吗？好的。你们都傻的了，天语是什么知道吧？用意念对不对啊？你以后大起来想干什么？他听不懂国语是吧？你想大起来想干什么？想开飞机，想做美美姐，想做领跑，还是想跳舞很有名的，成为一个歌星？我不知道。他说什么？不知道就麻烦了。你们好，他以后大起来就知道了。很厉害，你们家有一个家族里面有一个人很有名的，他也会跟他一样有名。是啊。你们家族里面有一个，想一想。我弟弟哦。哎。我有两个弟弟都很有名的。看见了吧？请问刘台长，我要怎样帮助他呢？你怎么样帮助他？你现在好好的把他养好，让他不要身上有灵性就可以了。来帮助了，好好把他养大就可以了吗？给他多念点大悲咒，让他增加点能力就可以了吗？明白了吗？自己把头发稍微理理干净，好不好啊？你头发太长了，女人头发太长的话，烦恼啊，听不懂啊？法师为什么把头剃光啊？去烦恼，听得懂吗？短一点的，头发长的话，这个人就很劳碌啊，明白了吗？我记到了。